放，我一个接触到2次。等一下，我以为你跟陈怡在那边拍照，你不是有跟陈怡有约吗？是跟他约，哦，我跟他约，但是因为那个他去台南了。哦，对哦，我记得你说你今天要跟他约。咖啡，变熟了。咖啡。那小狗好皮哦，哇，到处跟人家玩。弟弟啊。弟弟啊，对啊。在这边要抢飞盘，你看。哦，可是很好笑。